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老吴讲数控。这一讲我们讲解数控机床的一些基础知识，为我们后续的课程做准备。首先，什么是数控及数控机床？那英文的全称是 Computer Numerically Controlled， 全称就是计算机数控。那如果你在网上找工作，只需要输入关键词 CNC， 那相关的工作就会出来。数控机床有两个主要类型，一个类型是数控铣床 Mini Machine， 另一个大类是数控车床叫 Turning Machine。那我们这个课件主要介绍数控铣床及数控铣加工。数控铣床及其数控铣加工的一个主要特征是刀具转动、工件移动。那这一个特点与数控车床正好是相反。数控车床是工件旋转、刀具移动。那我们说带自动换刀系统的就是 Automatic Tool Change 的铣床，一般又称为加工中心 Machining Center。 现在我们来看看机床坐标轴是如何规定的，是一个国际规定。我们说一般的机床都有3个基本坐标轴 X、Y、Z。 首先这3个轴是互相垂直的，那它们的方向和它们的关系可以用这个右手笛卡尔坐标定则来确定，那就是中指指向 Z 轴的正方向，大拇指指向 X 轴的正方向，那食指就指向 Y 轴的正方向，用这样来确定。那如果你的机床还存在旋转轴的话，那围绕 X、Y、Z 轴的旋转轴就分别定义为 A 轴、B 轴、C 轴。那旋转轴的方向用这个右手螺旋法则来确定，就是用你的大拇指指向某一个轴的正方向，那你其余4个手指的弯曲方向就是那个旋转轴的正方向。在确定机床坐标轴的时候，首先是确定 Z 轴的方向。关于 Z 轴有2个规定：一 Z 轴与机床主轴平行；二 Z 轴以远离加工零件为正方向，这样更安全。关于机床 X 轴、Y 轴的规定：一 X 轴、Y 轴要与机床的主要运动导轨方向平行。第二点，如果是立式机床，就是主轴是垂直的，那我们有一个简单的准则，判别准则就是一般的你的右手方向为机床 X 轴的正方向。如果是卧式机床，就是机床主轴是水平的，一般的 Y 轴的正方向是垂直朝上的。那我们确定了 Z 轴和另外一个轴，那第3个轴就可以按右手笛卡尔定则来确定它的正方向。在确定机床坐标轴方向的时候，都有一个重要假定，那就是我们对数控机床编程和操作时都是假定刀具在运动，因为刀具是装在主轴上的，也就是假定主轴在运动。但是实际上由于机床结构的不同，有可能是工作台在运动，产生于刀具或者主轴之间的一个相对运动。那如果是工作台运动，那我们说实际运动部件的方向将与操作的这个轴向正好相反，这个在实际工作中你需要加以注意，在编程中也要加以注意。
前面我们说过，如果机床承载旋转轴围绕这个 XYZ 轴的旋转轴分别定义为 A、B、C 轴，旋转轴的正向按右手螺旋法则来确定。同样的，在编程和操作时都是假定刀具在旋转，那实际上呢，可能是工作台在旋转，那实际旋转的方向将与你操作的旋转轴方向可能正好相反。这一点呢，在编程中尤其要注意。现在我们看到的是一个3轴的一个立式的机床，数控机床。那主轴是垂直的，远离加工方向为正，因此呢 Z 轴是垂直，正向是垂直向上的。那 X 轴呢指向你的右方向。那根据右手笛卡尔定则，我们就可以确定 Y 轴的方向。这张图展示的是一个卧室的4轴的加工中心。我们看到这个刀具是水平的，因此它的主轴肯定是水平的。那远离加工方向为正，所以呢，这个坐标轴Z 轴的正向是指向你面对的，它是指向水平向右的。那我们前面说了，卧室机床 Y 轴是垂直向上的。那我们确定了 Z 轴和 Y 轴，那 X 轴就按照右手笛卡尔定则就可以确定了。那这个机床还有一个旋转轴围绕着 Y 轴旋转，因此承载一个 B 轴 ，B 轴的正向按右手螺旋法则来确定。现在我们看到的是一个立式的4轴加工中心，主轴是垂直的，远离加工方向向上，因此呢，它的轴 Z 轴是垂直向上的。我们说它是立式机床，它的 X 轴是水平向右的，那就可以确定 Y 轴。然后我们也可以看到这个机床这个3轴卡盘呢可以实际上是4轴可以带动这个工件360度旋转，因此呢还有一个旋转轴 A 轴。这是一个5轴的一个联动的加工中心，主轴垂直的向上为正，那 X 轴指向水平指向右边，就可以接下来可以确定 Y 轴的正向。这个机床还有2个旋转轴，一个绕着 X 轴旋转，一个绕着 Z 轴旋转，因此有2个旋转轴 A 和 C。机床坐标系原点一般又称作参考点 reference point， 有的机床厂商又称之为home position。我们说机床原点呢是机床运动位置的测量和控制的基准，因此机床原点呢必须精确的回到同一个位置。一般的机床断电重新启动后都需要手动回到机床的原点，那只有个别的机床采用一种绝对测量传感器的机床，它是不需要重新回到原点的。对于操作者而言，一般你不需要知道机床原点的具体位置，只需要在机床原点回过原点以后，反过来测量出工件坐标系的原点即可。我们做一个小结，我们说数控是计算机数控，就是 CNC。我们数控机床的类型有2个主要类型，一个是数控车床，一个是数控铣床。那我们这个课件主要讲数控铣床及数控铣加工。数控铣床的主要特征就是刀具旋转，工件平移。关于数控机床的坐标的一个国际标准，我们讲了一般有3个基本的直角坐标系，直角坐标互相垂直的，同时呢，如果你的机床有旋转的，还有旋转坐标轴，它们之间的方向和关系用右手笛卡尔准则和右手螺旋法则来确定。
同时我们也介绍了在数控编程和操作时都有一个重要假定，那就是假定刀具或者是主轴在运动，实际结构上有可能呢是工作台在运动，这一点在操作和编程时要加以注意。好了，我们下一讲再见。